找不着败伙的呢，自个儿送上来了。五弟呀，我的五兄弟啊，五兄弟，行了行了，二哥，我是两位哥哥，你们上哪儿不好啊？这抱土狼烟的上这儿干什么呀？这不，你看这，五弟呀，这样吧，咱们借一步说话啊。哎，好，哎，走走走，走走走，你这回来也不上家里看看。 啊，你说咱们老哥们儿有日子没见了，是啊，不想我。二哥，说句良心话，你真想我吗？哎，我一个人跟外头守灵，我想你也没用啊，我不是，这你看这，哎呀，真是。五弟呀，我知道，你还是为当年那事儿啊，怨我们哥俩没给你说好话，净捣乱来着。其实啊。 把您和您那位弄到山沟里啊，真不是我出的主意啊！你这知道的，我这个人是从来不坏人事的。对对对对对，老四，什么时候学会客气了呀？没关系，哥哥欺负弟弟那还不是应该的吗？瞧你这话说的呀，哪有的事儿啊？好了好了，咱不说了，一醉解千愁。嗯，咱们找个地方喝两盅，好不好？两位哥哥。 你们那意思是咱们哥仨好久不见了，这得亲近亲近，得亲近亲近呢，亲近亲近。哎，两位哥哥，今儿天儿不错呀，既然都来了，要不然咱们跟小时候一样，咱们交场上过两交啊，玩玩，走走走，玩玩。五弟啊，二哥我年纪大了，就这筋骨啊，缺练，那更得来了。 来人呐，伺候王爷换大的。两位，听明白了啊？交场上可无父子无尊卑。甭说了，这规矩我懂。来来来来，听见没有啊？王爷可说了啊，交场上无父子无尊卑，咱们该怎么玩怎么玩啊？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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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老五，怎么拴对法？ 拴什么对儿啊？就咱们哥仨比划比划完了。那哪行啊！我这摔了半天了，都累了，让我的小兄弟伺候你们。哎，二哥，您是老大，您先来啊，我给您助威。来来来，哎，老四，老四，来，乔二哥的。 王爷，没摔着您吧？啊，摔着您吗？慢点，您。
二哥，二哥，二哥，嘿，小子，你他妈连王爷你都敢摔，你！哎，刘三儿，怎么茬啊？刚才你可把我摔了个满天星！你要敢偷奸耍滑，你看我一会儿怎么收拾你！哎。啊！哎，干什么你们？咱可说好了，这是玩儿。你们敢上前，你们主子不会饶了你们。对对对，对不对，老四？是，是。滚，都滚！四哥，我忘了告诉你了，就这刘三儿啊，他是善普营的。啊，对，是教头是吧？你看，你看，孙子，你他妈真摔我，我他妈扒了你的皮！够了，教场上最忌冲大腕，他要玩。哎呦，赶紧的，赶紧的！哎呦喂！哎，给二位王爷请安。哟，二位王爷，您这是打哪儿来啊？咱们这是跟哪国又打起来了？您二位像是打阵前回来的。再多说一句，我就打断你的腿！赶紧的，楼上雅间伺候起来。哎，再叫个伙计把接骨的老刘找来，让他多带点接骨的红药。哎，立马就到。哎呦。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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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轻点轻点，哎呦呦，轻点轻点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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